袁月月，，希望我以后可以嫁给温晋晨，你就改了一个名字，也太没有诚意了吧。能够遇见你对我来说是最大的幸福，有了你我的生活变得绚丽多彩，有了你世界变得如此迷人，你是我的世界，我的世界是你，希望我们永远在一起。袁月月，过来，签字。才晓得曾经拥有过，才会难过。越是深刻，就越不舍。原来这结果，你的选择。可然后呢？这个上面的承诺啊，你可要遵守啊。嗯，哎，又不是我写的。可是你签字了呀。是你逼我的。嗯。啊，情书这种需要文采的东西，我是写不出来了。所以说，这个应该是我的封笔之作了。